冯翠花蹲在厕所里，忽然觉得一阵头晕，几乎昏倒。哎呀，现在是何年何月？我多大年纪了呀？冯翠花努力地想了半天，又扭头看了看厕所外面，院子里正在飘落的绵绵细雨。哦，对了，想起来了，我今年25岁，现在是秋天，这不正在下着秋雨呢吗？哎呀，不好，孩子刚刚3个月，自己在炕上躺着睡觉，可别再摔下来呀。想到这儿，冯翠花站起身来，通过飘雨的院子回到正房的卧室，往炕上一看，冯翠花可是吓坏了，惊叫一声就冲出了屋门。怎么回事呢？炕上空空如也，3个月大的儿子不见了。冯翠花走出家门，在胡同里找了半天，没有看到任何人影。下着雨也没人上街啊，会不会是自己看错了？孩子是不是掉在地上了？回到家，炕上炕下，屋里屋外都翻看了一遍，确定孩子是丢了，肯定是被什么人给抱走了。这时候，丈夫刘寻厚骑着摩托车从城里下班回来了。一说儿子突然失踪，刘寻厚疯了一样，马上告诉了街坊四邻，赶快帮忙，一同寻找儿子的去向。他们哪里知道，就在刚才冯翠花上厕所的时候，罪恶滔天的人贩子瘸眼瞎，悄悄溜进家门，偷走了他们可爱的儿子，把3个月大的小男婴卖给了30里外县城里的一个名叫施榔头的单身汉。这个单身汉施榔头以收旧货为生，买个男孩，打算养大成人之后，让他给自己养老送终。这一切都是发生在1980年代，而今天冯翠花已经是花甲之年。头发晕是因为她有精神疾病，以为自己还是25岁呢，从厕所跑回卧室，自然也还是没有儿子的踪影。跑出屋来，陪伴她的也只有那绵绵秋雨。自从丢失儿子之后，丈夫刘寻厚便经常出门，骑着摩托车四处寻找，希望能够找回自己的孩子。在寻找儿子的过程当中，吃尽了苦头，自不必说。而买来男婴当儿子的单身汉施榔头可高兴坏了，整天都合不拢嘴，我也有儿子了，将来老了以后有了倚仗。还别说，施榔头对这买来的男孩还不错，取名叫石德。花钱买来奶粉，一口一口的喂大了小石德。儿啊，你妈生下你之后就生病死了，爸爸一个人养你不容易，将来你要好好孝敬你爸我呀。与此同时，小石德的亲生父亲刘寻厚开始了骑着摩托车寻找儿子的生活。这一找就是20年，每次出门至少是1个月，最长的一次是半年不回家。终于在第39次寻找儿子失败，骑摩托车回家的路上遭遇了车祸，被一辆大货车拖着刘寻厚走出去了有10几里路，实在是太惨了。因为当时是晚上，山路上车辆很少，刘寻厚的尸体被发现的时候已经是第2天清晨，肇事车辆早已不知道跑出去有多远了。直到下葬，家里人都没敢让冯翠花看丈夫呢被捡回来的拼接上的尸体，怕她受不了那个刺激。丢了儿子又失去丈夫，冯翠花的精神越来越恍惚，凑合着耕种的2亩粮食地勉强活着。一天晚上，一个无耻之徒，当时的村主任刀大才，偷偷溜进冯翠花的家，钻入屋内，就打算无礼。被受惊的冯翠花抄起菜刀，胡砍乱砍了一通。刀大才也真没白叫这个名字，死在了菜刀之下。冯翠花被带走了，
据说要被判死刑。村民们自发的集体请愿，希望能够从轻处罚冯翠花。最后经过鉴定，冯翠花患有间歇性精神病，免于处罚，无罪释放了。在省城工作的妹妹不放心姐姐，干脆把冯翠花接到了自己家里生活。妹夫虽然不太高兴，可也勉强接受了这个不幸的大姨姐。就这样，在妹夫家过了3年，不幸的是，妹妹忽然得了重病，没几个月便去世了。妹夫觉得实在是不太方便，就把冯翠花送回了老家。年老体衰、精神恍惚的冯翠花，在老宅子里过起了五保户的生活。几年后的一天早上，家里忽然来了2个年轻人，一男一女，自称说是敬老志愿者，帮着冯翠花收拾屋子、搞卫生、洗衣服、洗床单，还理了头发，忙活了一整天，傍晚的时候才走。过了几天，这俩人又来了，其中这个小伙子进屋就喊骂，给冯翠花跪下了。原来这个小伙子还真就是冯翠花那丢失的儿子石德。石德被养父石榔头养大，长大后在工厂打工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石德有一种感觉越来越强烈，那就是养父石榔头好像不是自己的亲爹，而且他越来越觉得石榔头满嘴说的都是瞎话。于是石德偷偷的做了个鉴定，发现自己果然跟石榔头没有亲子关系。但是石德没动声色，只是悄悄的经常关注网络上一些个关于拐卖儿童和寻亲的信息。最近有一个人贩子被抓了，当石德从新闻画面上看到那个人贩子缺眼瞎的时候，身体本能的一颤，这个人怎么有点似曾相识的感觉？仔细回想，没见过。可是缺眼瞎这张脸令石德有一种莫名的恐惧感。石德找到相关部门，辗转见到了即将被执行死刑的人贩子缺眼瞎。20多年前，是不是你把我卖给了石榔头？说着话，石德把手腕上的一颗黑痣举到了缺眼瞎的眼前。缺眼瞎的嘴唇微微一颤，眼神中竟然闪过一道凶光，然后又平静了下来，最后轻轻点了点头，把冯翠花家的地址告诉了石德。石德这才带着女朋友，假装是敬老志愿者，在冯翠花的家里悄悄取走了几根头发，做了亲子鉴定，然后才再次登门认亲。可惜的是，冯翠花已经很糊涂了，对于这个找上门来的亲儿子石德，现在改名叫刘德了。他有时候相信，有时候不相信。刘德在无奈之余，也只能是尽力多照顾照顾母亲了。对于养父石榔头，刘德想要把他告上法庭，可又想到这些年来石榔头对自己的确有养育之恩，他又不忍心下手。可是法不容情，人贩子缺眼瞎在临刑前对刘德说的关于卖孩子给石榔头的那番话，被监控摄像头完整记录了下来。石榔头在他的救货站正忙活呢，2位穿制服的人就给他戴上了双手表。石榔头被从轻处罚，判了3年。